星谭清子，拥有亮眼的外形，出演过不少电视剧，深受大众喜爱。先前他曾与演员纪凌尘有过一段恋情，两人还在节目中公开认爱，但遗憾的是双方于2018年官宣分手，结束九年的恋情。而纪凌尘也转发了谭清子的微博贴文，并配文写上你喜欢大海，我爱过你，表达了万喜的心情。近日网友疯传谭清子的工作室人员私下在社群平台发文透露谭清子被圈外男友求婚，更表示画面相当感动。消息传开后，谭清子本人也于31日晒出自己手拿着捧花、身穿绿色洋装的照片，并且谢谢大家祝福，亲自证实了自己被求婚的消息。甜蜜的爱情收成正果，令粉丝都为他感到开心。Bye.